人在江湖走，犯傻出糗难免有。中信兄弟詹子贤9月26号达成生涯200支安打的里程碑。不过，比起这一件事，记错出局数把球丢给球迷的乌龙事件，更是攻占各家的头条版面。在受访还原真相的过程中，老大哥彭政闵还拿着球棒要给嘉妹好看。嘉哥也有过啊。我要丢给观众，以前都很热烈，不知道为什么昨天要丢的时候一阵空虚感，然后丢出去的时候转过来才看到大家就跟我说啊，图奥鸟，就是2人出局而已。因为那时候有先看，然后盛伟说他也吓一大跳，就说不是2人出局了吗？没有啦，怎么乱讲？他乱讲而已。詹子贤，你怎么乱讲？没有，我没有忘记啊，我记得是1出局而已啊。没有这一回事，没有这一回事。对，没有，我记得是1出局。对，他接到之后2出局。詹子贤的犯傻行径不止自己有超正面的另类解读，赛后与接到乌龙球的球迷后续发展剧情更是神展开。那原本就是我丢给他的球，然后我把它丢回来内野，我下一局再补送他1颗，然后出去遇到我就说什么，这是我刚刚丢给他的，叫我帮他签名。这个球要帮我签，这是你丢给我的。要帮他签吗？没有，那时候在赶时间又下雨，我就叫他们先赶快回家了，笑笑的啊，对，反而这样球队才有人在笑，不然前几局大家都没有在笑，笑完了之后，你看我们就打了3分。在黄珊娟下半季冲刺的紧绷情况下，詹子贤不光能用火力支援，还外带舒压解劳的功能。小看乌龙，认真悔改，除了互相提醒之外，下回记得要多看几眼计分板，看看是几人出局才行哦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